台湾李伟伫总集村先以这3档半来，担市总负责减少224亿，一人平均负责减少5114块来讲，已经是6度上好。希望市长持续健全财政。不过面对担市出生率一直降，议员进一步来评估相关预算的方向。其中针对市府持续设立的公共托婴中心，因为收费低，所以每一处拢是额满。除了要求正式公托唔免阁再抽签，嘛希望获得私立的水平降级提升，让父母家生安心请用。妈可能就是有一个爸爸妈妈就留一个在家里面照顾小朋友，好，那8成的话，那代表我们1年还要照顾1000个小朋友，他必须要送去委托托婴机构。这个部分当然也有民间的啦，跟预算报告一下。那民间的目前来讲，是不是有公共托婴的制度？大家为什么不去？是你托婴制度在评鉴上，还是说在一个环境的一个辅导上没有受到家长的肯定吗？局长，不好意思哦，其实这样目前为止哈，托婴中心这边的话，我们一直都在整个那个内容上哈，绩效上，我们一直在要求他提高一个这个水平的哈。是。那目前为止的话，我们有3932个这个核定数，但是它基本上它进去的话是2200多位，那还有1500多个那个收托的员额。但是这个部分呢，我们慢慢会来去思考说要怎么样子来提高，因为中央对这个部分并不希望我们增加补助啊，在经费上和在报名费上会还是维持那个部分比较高的一个负担呐。好，这个部分我们跟中央有在反映。根据了解，市府为了提供市民良好的托育资源，让青年安心起家，目前托育家园到年底将有15处，后续也搁规划8处。议员强调，市府不是与民争利，而是让父母加点仔照顾资源，通好选择。同时建议托婴满2岁就刷到幼稚园，以减轻收地的负担。台湾新闻，管子林跟采访报道。